三更有梦书当枕，千里怀人月在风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深夜读书，每晚陪伴你。人生过半，悠悠转转，看清了世间百态，体会了人情冷暖，明白了哪些东西对自己重要，该去珍惜什么，该去放下什么。世间万物烦扰人心的东西数不胜数，不少人常因此搞得自己身心俱疲。一个人内心的安宁是一种高级的心灵境界，因为没有相当程度的孤独，是不可能有内心的平和。但总有一部分人似乎可以跳脱种种纷扰，让自己的生活变得悠然美好。今天依然将和大家分享的题目如上，在开始今天的节目之前，希望大家能点击订阅和小铃铛，你的点赞和评论是依然最大的动力，感谢大家的喜欢，深夜读书因你们而精彩。其实只要有颗简单的心，不处处精于算计，遇事糊涂点，便可以免除许多徒增的烦恼，让自己在简单中幸福的生活，不计较，给心灵松绑。世间得失反复无常，很多人都在锱铢必较中给自己的心灵加上层层枷锁。在生活这场远行中，如果处处计较，就注定无法更轻快地前进，自然也无法感受路上的其他风景。与其计较，不如放下，那些所得所失皆为过往，既然无法改变，何必给自己的心灵加上重负呢？相信大家都听过美国石油大王洛克菲勒和爱德华·贝特福的故事，两个人是事业合伙人。有一次，由贝特福在南美经营的一笔生意让公司损失了百万美金，贝特福十分愧疚，并已经做好了被洛克菲勒批评的准备。一天，洛克菲勒在路上偶遇贝特福，对他说：好极了，贝特福，我听说了你在南美的事情。贝特福听见，他并没有指责自己，马上说：那是一笔很大的损失，我们只保全了60%的投资。而洛克菲勒并没有提起贝特福在这件事情上的失误，却说：全是你处理有方，才保存了我们那么多投资，能做得那么好，已经很出乎我们的意料了，我们都很感激你。寥寥数语，贝特福的心中得到了极大的安慰。洛克菲勒的不计较，让自己收获了真正的友谊和同伴，在今后工作中的绝对忠诚。在与人交往中，总会遇到各种各样的不如意，若处处与人计较，便会给自己带来超重的心灵负荷，从而变得怨天尤人，甚至还会把自己的生活过得一团糟。坦然面对得失，给心灵松松绑，我们会发现解决问题最有效的方法就是简单面对。只有想问题的方式简单了，事情才会变得简单，不攀比，让内心满足。有人问，生活太累，如何轻松？累一半源于生活，一半源于欲望和攀比，欲望和攀比都是无止境的，如果我们任由心中攀比的枝蔓生长，就会陷入所得尽失、无法自处的境地中。最近的热播剧《安家》迎来了大结局，王子健向朱闪闪求婚的话题在热搜榜上居高不下，不少观众在为两人祝福的同时，也在为王子健的前女友珊珊感到唏嘘。王子健因为体恤珊珊穿高跟鞋脚会累，在接女朋友下班时特意把车子停在公司门口，结果却被女朋友训斥车子不上档次，被同事看见了笑话。王子健在聊起结婚的计划时，珊珊却说自己同事被求婚时有多浪漫多梦幻，要求自己也有一个盛大的求婚仪式。珊珊因为同事结婚的戒指30多万，要求王子健即便买不起这么贵的戒指，也要买个看起来很像真钻的6克拉莫桑钻。最后在无尽的攀比与虚荣中，珊珊成了前女友，错失了自己的幸福。必须承认的是，总会有人比自己的条件更优越，比自己的生活更美满，所以千万不要把自己的生活过成比较级，否则幸福就会在你一次次的比较中慢慢失去。当攀比成为一种习惯，便永远不能体会到满足所给人带来的幸福感，自己也会在模仿着别人对幸福的追求中丧失对生活的幸福感知。李银河曾说，享受自己所拥有的，不羡慕自己所没有的，这样才能保持愉快的心情。第
的确，我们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乐土，大可不必去羡慕别人的花园，唯有知足于当下生活，幸福才能久伴一生。幸福藏在糊涂里，凡间若想开心过，一盼糊涂一半随。人这一生贵在修得一颗糊涂心，清醒的人凡事都会看得太真切，任何事情也要争个明白，如此放在心头的事多了，自然也会离幸福越来越远了。曾经看过这么一个故事，有两个落水者在宽阔的河面上卖力挣扎，很快体力就散尽了。忽然其中视力特别好的那个人看见远方飘来一艘小船，另一个患有近视的人也模模糊糊地看见了。于是两个人充满希望，奋力向小船游去。在逐渐靠近小船的过程中，视力好的那个人突然停下了，因为他看清了，向他们飘来的不是一艘小船，而是一截枯朽的木头。而近视的那个人全然不知，他努力靠近的只是一块木头，依然坚持不懈地游着。当他终于到达目的地时，看清那只是一块木头时，他已经离岸边不远了，而视力好的那个人却丧失了自己的生命。如此看来，糊涂又何尝不是一种福气呢？老子曾曰，俗人昭昭，我独昏昏，世人都那么清醒精明，唯独我难得糊涂。身处凡俗许是凡，难得糊涂少清闲。万事不要太较真，有时候糊涂世事反而会让我们得到更多。糊涂不是愚蠢，不是傻，而是一种旷达的生活态度，一种拥抱幸福的生活大智慧。人活一世，无外乎就是追求快乐二字，凡是让自己心烦意乱的事物皆可抛诸身后，少点计较，得失随缘，让自己有一个好的心态，做人拿得起，做事放得下，少点攀比，知足常乐，让自己无所求，心更安，不忽略身边的每一份幸福与感动，学会糊涂，淡定从容，让自己的心随风而动，随雨而下，觅得内心的轻松。愿往后余生，我们都可以做一个内心明朗的人，以简单的心态，大巧若拙的态度处理这世事繁芜，看尽世间繁华，经历成败得失，人情冷暖，世态炎凉。愿你静静地品味生活，慢慢地享受人生，与朋友们共勉。好了，今天分享到这里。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请点击订阅与分享，也可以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，让我们一起在阅读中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第一次见你时，你是短发，白色的连衣裙和阳光很大，发梢是长了摩擦，才让时间摩擦出火花。在相遇时你扎起了马尾，记忆中的阳光换成了约会，嘴角的微笑不再是纯粹，现在陪你的他又是哪位？马尾，丹青兰花是你的美，马尾，烦恼浮现清新安慰，马尾，赤壁难书是你的美，马尾，南风送暖怀你而睡，马尾，你用晨昏冲在欢杯，马尾，未必风雨把我依偎，马尾，你用坚强抹干泪水，马尾，在阳光里晒出回味。扎起了马尾，记忆中的阳光换成了约会，嘴角的微笑不再是纯粹，现在陪你的他又是哪位？最后一次见你时你闪下头发，笑着对我说还会再相遇啊，
海岸线上阳光依旧会升起呀，愿你走出半生，归来是少年啊。马尾丹青难掩饰你的美，马尾烦恼阴险情心难回，马尾势必难收拾你的美，马尾南风携暖怀你而吹，马尾你永生魂存在欢悲，马尾未必风雨把我依偎，马尾你用坚强抹干泪水，马尾马尾马尾、yeah、马尾你永生魂存在欢悲，马尾未必风雨将我依偎，马尾你用坚强抹干泪水，马尾在阳光里晒出灰。